Hello，这是保养学。保养学刚刚收到一位简体字的粉丝同学蛮紧急的来信问一些东西。我想说那个简体字我也看不太清楚，我就大概 Google 翻译一下啊，用短讯把它回复给大家。开始。那个原文是在这边我把它翻成这样在这个影片里面在这边。我是大概这样讲啦，我大概看了几下，有些东西听不太懂。好，翻译看一下。过来，保养学机动性加二这个应该是对岸的同学或者是马来西亚的，应该是的来，用保养学你好，有一台车子故障，想跟你请教。用2年前他那个机油上面机油盖渗油，他有看我的方法用好了我刚刚很有成就感。然后过来几小时打开那个车子的时候顺手他就是后来顺手修了一下大灯啦。之前换大灯在卡位的时候不是说很好卡到歪歪的，好不容易放正了之后，通电测试出现状况，就是听到发电机中间位置有轻微的啪啪声之后，然后再听到大炮，应该是大灯泡的意思啦听到灯泡也有这个声音啦。然后经检查发现连接大炮就是灯泡的意思。这个火牛到底是什么意思我不知道。大炮的火牛中间接点可能是应该是电线的意思吧，因为火牛我不知道他在讲什么，但是大概是大灯的部分然后接点不知是正极还是负极有点烧焦的现象。我以为是火牛短路啦。火牛是什么？我等一下再看一下。换一个备用的也一样。我将大炮跟火牛分开通电测试发现啪啦声还见火牛中间有接点的火花啦。将火牛与那个与电分离就安静。我想知道是短路嘛，电线短路，所以火牛应该不是电线的意思目前是这样可不知道哪一处短路然后还有为何在发电机上方大约中间的那个地方会有啪啪声然后发电机只有火阻，然后高压线圈应该不会与车子大灯连接意思没有连接才对啦他是这样讲再来有一只有修的那一边出问题，而另一只是正常保养写不好意思写了那么长，很无奈的他就是在加拿大住在加拿大，离我们很远，只能靠打中文不要紧简体字没关系，简体字我们有 Google 可以翻译，掌声鼓励鼓励然后他自己动手。好，大概就这样子车子是那个X3 138，X3我没有摸过，但是我等一下大概想一下。好，以我的不专业判断，我以前也有这个经验我尽量讲国语。以前我的 BMW X5 啦，还有136、139，你如果很仔细在听发电机的部位，它的声音如果是这样，唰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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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啪啪啪啪，唰唰唰，那个是我的经验，老车是正常。但是你的X3 2004年的现在来讲也是有一定年纪了，发电机据我本身下去听的经验，它会有稍微火花声是正常的，但是不能有烧焦味这个是隔空喊话的时候。来，我们到随便我那个车子打开看一下。来，要开始之前我大概查了一下，火牛的意思好像是这个好像是变压器啦，变压器的艺术啦。我目前看是这样因为我在想说先看火牛到底是什么原来有那个对照表
这个资讯比较确定，比较对了，就是变压器的部分了哦，好像是这样。但是在汽车来讲的时候啊，我知道发电机啦。来，我们打开看一下，那个X3的系统我没有用过，但是应该大同小异。因为B&W 的车它这个大灯的部分尤其这个近灯，它这边有这个车身钣金很难拆来，我们模拟给同学看一下。所以有的时候线路你摸的时候原本是没事，你摸下去它就会变成会接触不了，或是出现一些异音一些怪事就对了啦。来，我们来看一下你看这个光要拿下来就很难拿啦，所以这个没事去动这个很烦。你看有没有非常难用呢？所以你看这边修成这样子一般来讲的时候，这个温度它会很高嘛。温度很高的时候如果说我不知道你那个电的规格是怎样如果比较新的B&W 的话，它外面如果说外面你可以检查看外面这个线路接头的部分，大灯里面的话我用我老车直接讲好了，你看到这个就是接地线，就是电瓶里面的负电金属的部分。然后你有的时候你放进去，你正常这个你接上去的时候，因为它这边温度很高，它有的时候它接触不良的时候，它会出现那个啥，就是短路，它会在这边啪啪啪。你如果正负极因为你正负极这个要接错很难因为它只有一条嘛。你这个把它打开之后，你如果像这个看有这个已经烧焦的这个东西，你用那个抑制器或是一些砂纸把它清干净。你如果有电表的话，测试一下你在没有电的时候，就是没有接上灯泡的时候，你把它看有没有通电或者是你确定把它弄好清洁干净之后，再把它弄上去。还有这个表面这边，你有可能会出现啪啦啪啦，可能也是这个地方有氧化，把它清一下。因为它的原理很简单，进去正负电在里面导电之后，会钨丝会发热嘛但是 HID 就不算了这个是我们用卤素灯你卤素灯进去的时候，这边会这样啪啦啪啦，就是接触点会发热，大概就是这个接触不良，要让它完全紧附在上面。这个面这边也是要就插在这里如果说这边你都完全排除之后，你就是要看它其他电出来的时候，比较新的车它外面都会有那个大灯的近远灯那个插座，你那个部分你要把它看有没有去松脱，但是那个机会不大大概就这样分享给你。记得订阅按赞，因为这种非常好的直播主真的非常少啦，你说是不是？谢谢啦。对了，还有那个发电机火牛啦，我们来听一下发电机是否有杂音。我记得那个杂音不是很多啦。来看一下好，我不讲话，你听一下。你娘的去磨掉，所以这个要很小心妈的，刚刚手去磨到。有没有听到？这个手要很小心，就是有那种沙沙沙沙沙那个声音是正常，但是你如果说有啪啪啪啪，那个就不 OK 啦基本上会不会这样子造成黑的啥？你接触不良到发电机，依我的经验，它是不会啦有可能是原本那边就有杂音，你可能是刚好那个时候才去黑的啥注意到正常是会这样，是。我这个手要很注意。就这样子，希望影片对你有帮助。